大家拢守法、遵法，照圣经教示来行。因为对头到尾伊看到拢是安尼，而且耶和华上帝嘛实实在在赐福着因。因一代人数比一代较济，一代比一代搁较富，国家比一代搁较平安。有即个王代表的存在，有上帝存在，阮即个国家安。阮即个国家真好，人心兴盛，足侪人要移民入来，因为代表掠了上帝。所以伊真细伊知好上帝的话，因为用上帝的话做伊骹一个灯，伊安尼照光伊头前的路。上帝啊，我过来要安怎行？行伫咧，行厝诶，行歪。上帝，我过来是要安怎行？当时要休，当时要行，要休偌久？伊真细腻将伊头前所要做诶工作，拢交互上帝。所以上帝的话就一直甲伊照光，啥物你会当做，啥物你袂当做。伫真理的明白中间，伊开始建立伊的智慧，知影讲原来这是上帝欢喜，原来这是上帝无欢喜的。所以只要上帝无欢喜的，伊想就袂去想。伊敢若追求上帝欢喜的，所以伊开始追求上帝欢喜，坚持即个欢喜时阵，伊所有百姓就拢开来注意上帝欢喜的代志，袂去想空想拍，因为注意上帝欢喜的代志。连伊的魔神咧为伊计划，连伊的军师拢因为知影讲大笔王爱上帝所欢喜，所以计划一切拢是计划讲你安尼做，这上帝欢喜。我问过祭司啊，我问过律法师啊，我嘛问过上帝啊，上帝讲这会当去做，就安尼照这个计划去做。来讲投其所好，知影王介意这疼这个上帝，要照伊的律法来行，伊所有的人嘛共款的心。疼上帝，敬畏上帝，照上帝所欢喜去安排去计划。所以即个国家行同款的路，因为同心合意行同款的路，所以愈行愈好。所以代表王朝对无来建立一个统一的国家，因为伊我靠上帝。但是咱知后壁的囝所罗门，虽然伊成就是一个统一的国家，是一个真富的国家，无欠半项的国家。总是因为伊甲年老，伊的毋信，伊的无专一要找求上帝，伊开始靠伊家己有智慧，因为全世界讲无人比我较巧，无人比我更较好掠。结果咧，好无简单，因老爸建立了以色列国家、合一的国家、圣洁的国家、丰盛的国家，伊的手中的，开始拿迄个过街老鼠，人人喊打。伊个囝儿的手中，即个国家煞分裂，无去诚做合一的，诚做互攻击的，诚做互侵略的，诚做去互抢的，互欺负的，无地位的，无尊严的，变诚做是一个内乱的国家。所以咱发现，咱有的是上帝互咱，因为成事的是上帝。咱若我靠上帝，上帝就负责到底。总是咱若我靠咱家己，咱通看见，咱所有的。不过是你所掠袂了，你生无法度大，死的你嘛摕袂走。总是咱若我靠上帝，咱所有的，毋嘛迄个性命的丰富，上帝嘛互咱有尊严、有地位。所以你看上帝所理的是是爱咱心灵的丰富，毋是爱咱有名尔，毋是爱咱食好穿好尔。上帝更加要伊知影讲，是一个人心的丰富。心的得救，心内面有上帝，伊才有迄个光伫伊头前，成做伊的祝福，来帮助伊得到上帝更较大的祝福。所以代表我靠上帝，伊因为信嘛决志照安尼去行，所以即个点就成做因的国家的准则。我信上帝，王讲我信上帝，咱的国家就全部拢着信上帝。我的某、我的囝，甚至连前生，大家嘛着信上帝。照上帝的法度、律例来过生活，所以咱通看见，伫台北的王朝，互逐个人欣赏，逐个人拢去查到台北为什么会当从无到有。伫遮侪的逆境，伫遮侪外来考验中间，遮侪试探，甚至有当时参入约力，就去走路，伊个个定心爬起来，因为伊的心，做伊的灯。
互伊敢若行，嘛永远拢伫即条祝福的道路。虽讲伫即条道路有考试，总是伊嘛是会合格；有磨练，伊嘛是会通过。虽然伫即条路有真侪上帝所安排互伊的，有当时啊是超过伊所想象的，我若拄着这个，但是伊相信上帝互伊拄着，拢是上好的。为着要互伊安那搁较好，为着要互伊搁较坚定来信上帝，为要安那帮助伊无离开上帝。所以知影上帝所予的一切事，不过安那是咧帮助伊修掉即个信仰。所以伊伫试炼的中间、患难的中间，伊嘛求叫上帝安那嘛学了上帝。伊是信心的，是公义的，是有怜悯的。上帝得甲照伊的话来成就伫我的家，因为我信上帝。哇，这个信心赢过所有一切，所以上帝看伊的心最好，啥物就互伊，啥物就帮助伊，甲伊同在。所以只要大笔出现，任何一个国家拢无人敢讲话，无人敢欺负伊。就算连伊的百姓也知讲伊是以色列人，就尊敬伊。亲像看见大笔王共款，因为即个百姓咧，确实袂解看，伊是以色列人，上帝所祝福。外邦人看见以色列人，拢轻视到要死，因为伊大笔王的心。所以这咱的信教互人轻视，咱的信教都诚做咱的家庭，咱厝内人，咱囝囝孙孙的祝福。互因因为即个信来看见上帝的存在，看见上帝的真实，来经验上帝的关联。来比讲，伊做到，因为信，总是伊知影信爱提醒，无伊嘛会失的；伊知影信嘛爱有人鼓励，无伊嘛失的；伊知影信爱时时徛伫家己来到上帝面前，所以伊敢做遐个人，敢见效的代志。伊敢跪，伊敢哭，伊敢跳，甚至做甲一个王仔口欠人弹去。伊时时摕伊细汉咧弹迄个琴提醒家己，原本伊就是不配，原本伊就是故意的，原本伊就该晓弹琴的。是上帝予伊做王，若袂永远只是配角。伊今日当做主角，是因为上帝予伊做主角，无你永远就是配角。是上帝予伊的，所以伊知影安尼，伊用安尼来纪念、提醒，嘛感谢上帝。今日我前是配角，今日我依然拿配角的琴，总是我是主角，因为上帝高升我，因为上帝高升我。信主的人，咱拢知，咱亲像一支蜡烛共款。当咱开始要信，决志要信神的时阵，就亲像咱嘛是一支蜡烛，互人安怎甲咱点着。咱嘛甲上帝讲，我对信你开始，我这世人要跟对你，我愿意做一支烛，互你来点着我，互我伫需要所在来照光伊。啥物是需要所在？叫做黑暗的所在，这是一个真大的挑战哦。咱拢嘛爱啥物轻巧的，哪人爱找代志做？所以上帝讲啥物？你跟对我、信我，就爱哪？伫黑暗的所在做光照光伊。所以你毋是去轻巧的所在呢，你是爱去哪？做落落的所在，做试探的所在，做艰苦的所在，伫迄个所在哪？扮演你光的，甲是甲照互光。照到啥物时阵？照到遐黑暗拢走去，甲剩你一支光。所以咱是要互劣币驱逐良币的。是互安那良币徛在，甲劣币拢赶走，甲遐劣币拢赶走。甚至你若教业的温顺，上帝若要帮助你，你阁会当互遐劣币安怎？因为你的光拢回解认罪，无我嘛来拢来缀你信上帝好啊，不要干我们做。都是即个光有挑战。内面伫172安尼讲。求你照你的话祝我、救我，求你来监察我，安那，互我心内所欢喜的是上帝的话，互伊的嘴所学落的，互伊的嘴所高举的，是上帝对伫伊的帮助甲祝福。这个学落对倒来？是心内，对心你得着。你的嘴才学落会出来，对你的心有得到，你的嘴就学落会出来。所以咱对着敬拜团，咱拢一个要求，
你爱真正有感动，你才有度讲出感动话。若无不过你只是讲人的话感动啦。今日无论是牧师是敬拜传诗书的，咱拢扮演一个角色，啊哪带领兄弟来敬拜上帝，明白上帝，拄着上帝，伫你的头壳内，伫你的心内，伫你祈祷的时，连因为逐个正当间合一服侍，互咱经验着圣神的充满，上帝同在。但是管道，总是你爱诚做一个真正的管道，互人对你的生活顶看见上帝，经验着上帝，感受着上帝，对你的信仰的态度所表现出来，互人看见这真正是一个基督徒。伊的讲话毋是伊家己咧讲的，伊所唱的毋是伊家己咧唱的，因为对伊所唱所讲的来经验着上帝听，来看见迄个信仰的真实。因所做是为着要帮助我经历着上帝。为着要帮助阮得到救，为着要帮助阮得到更较侪祝福，所以大兵一直管伊的心，互伊的心无离开上帝。伊知影上帝爱伊伫黑暗中来做光，所以嘛真甘愿谦卑伊家己，互上帝来引带。上帝来爱伊坐，王位就较坐咧；上帝爱伊赖伊做工课就赖做工课。像你叫伊走路，伊就真正包我款就走路，无甲上帝讲，无你敢有听过一个王走路的？敢袂听的？敢袂看的？若传去外邦遐个王听着讲后一个王咧走路的，人着笑你笑甲足忝的，哪有上帝咧互伊王走路的？内底无安尼问，你要我走我就走，看要走倒位拢赢，你叫我等我就等甲坐，你要我做什么我都愿意。哇，一个谦卑顺从的态度，甲安尼。你敢袂欢喜？你敢袂意爱？你若咧教你的囝，伊若遮会晓想，遮尔啊听话，做父母的敢无足欢喜的？对无？你若做父母嘛讲，哇，即个囝遮听话，遮会晓想，咱讲较侪嘛互伊，连老本嘛互伊嘛无要紧，因为你相信你甲老本互伊，伊会甲你饲袂？会啊。总是一个囝若袂听话，袂晓想，你讲要甲老本互伊，你会中途想一下。应该毋是想者吼，会想真久。咱做人的老爸，做人的老母，咱犹原会使安尼想啊。何况咱天顶的上帝，伊嘛是咧找迄个啦，真正愿意听伊的话，听伊，佮信伊教育的去行啦。咱人咧想犹原有限啊，咱着犹原听咱家己的囝。何况迄个无限的上帝用听来创造咱。伊敢无更加知影咱的本性，愿意用伊的听来使互咱改变咱，互咱得到伊更较丰盛的祝福。上帝讲所有的一切，咱看得到，是为着谁创造的？是为着你创造的呢？是为着我创造的呢？上帝创造这一切拢是要互咱的呢。所以这毋免你去争，就是你的啊；毋免你去求，嘛本来就你的啊。总是这一切真自然，真做咱的，是因为安那，咱信上帝，咱是上帝的囝，咱嘛知影咱是上帝的囝，这一切才是咱的。你若毋信的，这就传你无关系啊。你若无伫上帝户口内面，当然这个产业传你嘛无关系啊。所以咱这个表现，咱这个信爱说咧，爱诚做上帝百姓的一份子，爱将迄个基督的机体内面，互咱的性命甲伊结咧，伊的福分才会参咱有份。基督的性命才会当帮助咱，互咱诚做会堪得来承受上帝的国，会堪得来承受上帝的祝福，互咱的一生无关带咱的心志。无论环境安怎变，无论社会安怎变，无论人安怎讲，上帝讲是，我就照来是，我就照安尼好啊去甲做，坚持家己落尾。毋管人安怎讲、安怎看、安怎想，迄拢是别人的代志。总是我要面对的是我的信仰，敢有真正照我所信的上帝所教示我的去安尼行。咱来遮是要得到祝福的，毋是要互上帝轻快。咱来遮是要换新咱家己，所以咱讲咱是罪人，需要换新的人，所以咱来到伫教会，总是安这，毋通因为知影咱咧换新，咱入来，结果入来了咧，毋啊，逐个嘛共款，毋免换，因为都差不多，差不多。咱入来是要换的。毋是要讲差不多，搁家行出去哦。咱是来要找到一个鼓励，找到一个方向，找到一个感动，继续啊，迄个好去行。
毋是你来讲主啊，感谢你，因为我看即个嘛，从我差不多，迄个嘛，从我差不多，吼，原来到的就是差不多安尼就好啊，毋通佫叫我变啊，这样就好了啦。这毋是咱的目标，咱是生命要一直改变，改变到啥物时阵？改变到咱长去的时阵哦。当你的生命改变，你坐伫遮才是祝福；当你的生命改变，你坐伫遮才是真正的基督徒。当你生命改变的时阵，上帝就要通过你，成做你的家庭甲正人的祝福。所以咱看见一个人活伫苦难中，依然有平安，咱就知影伊是真正信主的。咱知影一个人伫咧伊人生过程会晓找上帝，咱知影伊是信主的。一个人伫伊的生命中间会晓共分享的，咱知影讲伊真正有经验着上帝。若无伊讲袂出来遮一切，是对一个愿意来相信决志的人，伊才有。所以大家知影上帝所予伊的责任，伊愿意做迄个光伫外邦人中间，互人看见伊，就知影上帝咧掌管即个国家，上帝是真的上帝。外邦人若拄着代志，若讲不然我们去求一下迄个耶和华上帝，听讲因的上帝真灵，因的上帝真好，因的上帝听人祈祷。所以特别甲阮做迄个工，做迄个光来照伫迄个黑暗的所在。伊的光愿意发出是对伫伊的心，伊看到、相信、经验到伊的心内，伊的心对伊的嘴发出阿乐甲感谢，嘛伫伊的生命中间来见证即个神。所以，迄个光是因为你的信才有的，总是你的信若无光咧，你信就是假。但是对伊的信来发出光，照伫迄个黑暗的所在，嘛通过伊的光，互人安怎来明白耶和华上帝。所以，特别伊学了讲，伫111章讲，我将你拣